我这个名字就是因为我刚打职业，我们俱乐部的人跟我说你是新手，所以 Rookie 这个名字还挺好的。진짜요즘에기억도잘안나긴하는데너무어렸을때지은거라그냥뭔가더붙이는게뭔가멋있어보였던거지않을까요ID 的话就是因为我比较喜欢吃这个零食，然后平时吃的很多，然后很喜欢吃，就用这个 ID。我 ID 的意思就是混东方的应该都知道，就我以前也比较喜欢东方的音乐什么的。取这个 ID 就是因为我以前玩游戏，我都用我妈的账号，我妈账号开头都是。